我刚刚已经讲完了。我知道。然后等一下真的跑出一个故事来，是自动扩充版。我跟你讲，你如果去跟现在的小朋友讲很多以前的童话故事，他们都不知道，超惨。哎，你要帮我把草放上去，他们现在不会吃那个了啦。啊？他们吃不到了啦。哦，上面没有了。这附近没有草，对啊。要不要往上种啊？在上面。下面的这边这一排就可以种了。可以种。现在那边空地全部可以种。正在加载中。不要欺骗 UPU。七噗噗，七噗噗，阿噗阿噗，噗噗噗噗，哇啦哇啦，哇啦哇啦，哇啦哇啦。欸，可是我今天没办法去，我的稿子还在升级，而且是不是卡了？我开不起来箱子。对你卡了。我没有卡。我卡了，我。谢谢，应该是网。我卡卡。这是 Lady 卡卡、欸，不，你是 Boy， 你是 Boy 的卡卡。你都一卡卡。哦，你确定花500块前往沙漠？去吧。你确定你要这样去？嗯，去是可以，可是你如果看到 你没经验去的话，会很恐怖哦。对呀、啊。建议是。我是建议。弯弯夏天吃，再多吃一颗果实再去。对，我也是这么建议，不然你安娜西都不在哦。你的血太少了，去会很痛苦。你要吃一些东西，回个血什么的。买个沙拉之类的。解释形容房屋倒塌、残破的景象。这样。嗯。那我只好钓鱼了。嗯哼，不然你可以升，你一直去挖矿啊，再升级那个啊，你的挖矿的功能。避雷针到底是有人去钻进吗？这个避雷针要砍木头。那个要砍树，砍到六等。你们有人去负责这个吗？我们今天下午有拼命去砍了，我就跟小雨有两个砍了一组，你忘了吗？啊，没有，是说有没有人去钻这么硬的啦？有啊，没有，我啦。现在，我一直狂断线前是在练这个啦。这小麦都没看不出到底有没有跳过去。还没，小麦是要变成金黄色，就可以翻面了。翻面？没有啦，小麦是要拿镰刀刮。我去看书了。哎、欸，那哈基你可以做那个了吗？酿造桶之类的。酿造桶。嗯。你是说那个果酱那种吗？对。不是吧？酒桶吧。小桶是酒桶，然后另外一个是酿造的，是一个很像腌制罐的、那個。腌制的，上面好像有放个石头的那种。對對對罐头瓶吗？对，那个。将蔬菜转换成泡菜，水果变果酱。对，那个是腌制东西的、就是、果酱或是酱菜的。啊，我们讲的是要用小桶做的。用小桶做的，那个应该是要松什么纸的吧？就是一个是，因为我那个松树油，一个是那个。因为我现在耕种已经九等了、啊。嗯。没看到啊。还是它也是木头的，我忘记了，忘记它是哪一个的。Walking。啊！听到了。感谢小鸡蛋。哇啦哇啦。哇啦哇啦。我要买钓竿。拜。我的体力刚好交目前所有的作物交完，刚好是目前完全归零。归零高。高，所以他今天早上有氧，
要去上课了，波波。不会是吧？上课？明天我们是阿米狗，阿米狗国外的。你游完会有体力开台吗？游泳不是也很耗体力？想说，对啊，所以想说礼拜四没开台。嗯。九月也要去是不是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问爽了是不是？对，问爽了。好爽。What？ 哎、欸，自古红蓝出 CP， 下一句是什么？什么不是百合？不是百合就是鸡。哦哦，好好，没事。小小，没有啦，我只是一直记不起来下面那一句。不要记这种东西啊！不是百合就是鸡，是小小。就是 CP 啊。都说的是 CP 的吧。可是我觉得是因为这张地图本来的树就真的比较少。哦，对啊，因为那个啊，矿场地图里面，因为它多了一个矿场，不然平常那边都是树。如果是森林的话，好像就是一直可以狂生呢。是哦。就是小树苗慢慢长大。嗯。没关系啊，这样规划也好，不然如果是森林的话，哈基会气死。真的。那因为草的地方不能耕作。所以他会东吐一块西吐一块，你一定哭死。啊，那不要。对。怎么又是河豚啊？可恶！谁敲我？狼儿。可恶，还有一个小时才能讲老奶奶的故事。我讲完哈金还会笑死。好、哦。那你要近代老奶奶的故事。近代。姐姐，暂歇。哦，对啊，你看可不可以去地底再多打一些怪，就抽一些装备啊，因为有些装备是……哦，谁在砍树？我想到了，你要靠你的战斗，你的战斗可以帮我们做装备，可以做戒指啊，有的没的。哦，有，我有。那个是那个一矿戒指，一矿戒指是全能力加的哦，它加四种属性的东西。哦，是这样。对啊，那个又可以带两个，很好用。可是我还是喜欢带一个光的。一矿不是有光吗？有吗？一矿的有。有啊。有。嗯。哦，可以。不然就是一个一矿戒指配一个史莱姆戒指，史莱姆打你永远没有伤害。那个是去史莱姆农场玩的时候用的。嗯。盖一个史莱姆农场的时候。史莱姆农场。我那时候想繁殖，就是全部紫色史莱姆，失败了。就一个蓝色嘛，一个红色，这样配种，可以配出紫色的。可是你不然弄什么巫婆一来就全部变黑的了。对，几白，死巫婆。对啊，几白巫婆。我后来都随便，反正。我也都忘记。巫婆一来就什么都没了。你知道后来我那张地图最多的矿是黄金，超多，超多。那黄金全部拿去做炸弹。哦，对啊，就是杰瑞赶快去挖挖黄金那些。就是那个大炸弹。有，我都在挖，我都在100层左右挖。嗯，我们稿子那些要升级啊，不然下去要挖个四五下才能接受下一个。他今天睡床都没有，我们都不要欺负他。我们没有欺负他，我们不要欺负他。对啊，有没有欺负我？不然就哈基，你可以升级你的厨房啊。你帮你家扩充。你早晚还是要升啊，你不升的话不能结婚。对啦，
对啊，而且你还可以再升下一级哦，这样就有地窖了。不升的话不能结婚，可是结婚也不一定要升啊。对啊，可以就是以结婚为就是长久交往嘛，这样想。嗯。结婚只是绑定他啊，长久交往下去啊。可是你好像盖了之后，他就会自己生的，不是吗？不生两个，就不要亲他，不要每天不要亲他，抱他，送他东西。可以啊，有一个办法不会生啊，你就每天醒来之后都不要送他礼物，他的心掉下去之后你就不会生。对，你会放他隔天也不在你床边了。嗯，他就回娘家。没有，他会在厨房面前等你送他礼物。莉亚，你怎么在我旁边？等你送是要不要送啊？哈。是谁在走路啊？我怎么听到走路声音？我、哦、我在海边。哎、欸，你来海边干嘛？找莉亚，这么巧？送莉亚贝壳。你们真的是哈、哦？干什么？哦，那我送他蛋黄酱。来来来来，莉亚莉亚。哦，这礼物不错，非常感谢。你再送他们家，我就把你们做成蛋黄酱。啊、哦。我没有办法做成蛋黄酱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可以做成优酪乳啊！好悲，乳酸饮料呢？看，我觉得不行的。不是啊？干嘛？你先开始的、哦。我是说认真的，我说人没办法做成蛋黄酱，我没想到。对了，没错，没错。嗯。诚恳的笑容。好，我们要去放的，那草都放。你这样种隔天就吃光了吧？哎、欸，我也打不开了。嗯，卡，我刚就是卡住，然后我就要游戏整个重开。看一下哦。哦，行。是网络这边的问题吗？就是打不开，打不开。因为我这边正常。我看我头上插了一把刀在走路、欸，哎、欸，真的，我也看到这样子、欸。真的假的？太酷了吧！哦、我看到了、欸，脑袋很像戳出一把刀。不然你还是等下我再把整个游戏重开看看。好，行。好吧。行。行，好扯哦。我站超远都还开到前面。好扯，正在加载，完蛋了。完了完了完了。卡地图了，只能隔天累死了。你们要体谅我。我去躺在床上。你要不要捡100块？你要不要捡1000块？不不不，我冲啊！躺在自己的农场，没有被捡1000块，超不爽。然后我们发现你在外面，然后我们跟去收取工本费1000块。我好几次死在床边呢、欸。床边不会扣钱吧？进房子里面就不会被扣钱。哦，那时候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好像没有哦。因为我最近。完了，就是、有一次他已经一开门了，还不能睡，然后就倒了。哇，晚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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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四缸四还不能睡。对啊，等一下12点要讲要开车了，你们还没十二还没十二不是六点才挂。怎样？还未成年，赶快睡哦。紧滚哦，不然车发不起来哦。假扮英国呢？不然车子超重，没办法开、啊。我会把树果种在农场外，小树那边。哦，有啊，我那时我的地图都种在改种在那个啦、啊，在哪里？很旧的地图。巴士那边。旧地图其实规划没那么好，我想。看啊。就是这个。为什么要写我的？UBG 正在执行了，我的发。有时候 PUBG 好像会卡 bug 哎、欸。把这个 Steam 重开看看，我明明没开 Steam 呢，我没有开那个啊。今天没吃鸡。种这边，改种这边了。看我家。我改种这边了。这是旧的地。而且为什么枫树会有那个、啊、松树的那个字意？哈？枫糖浆啊。枫糖浆，可是它掉的是那个呢。那个很像羽毛，那个是枫树啊。嗯，没有，我看错了吗？还是我记错颜色了？哇，不重要，随便。
哒啦。嗯，放假可以上。这是之前我的天。嗯。啊，还是最喜欢这个封面。哦哦哦，对啦，枫树是下面这个，我是继承这个啦，这个啦，他们。这个树我也很喜欢，这树一样，我觉得很棒，可是它采收时间不一样。成年的要去睡，不能听教主开车了。你听记录档啊！我还想说这一段记录档要不要剪出来啊？就是。